杨梅火车站旁大地平透店，开店及包租公首选。全幢平数77.67平，主建物75.57平，附属建物2.1平，土地27.83平，格局方正，屋况良好，使用用机大，9房2厅9卫2阳台，其中7房为套房，新动价仅2598万元。距新竹客运杨梅站225公尺，杨梅火车站548公尺，近大成路商圈商业鼎盛，生活机能佳。学区大同国小、阳明国中，近杨梅运动中心，增建约40余平，现况为地下室1到4楼，使用100余平，空间宽敞使用，规划弹性灵活。1楼店面为开放空间1套房，可做办公室，是文武百业。地下室为有开窗、有后门的阳光房，不阴暗，不潮湿。1房1厅1厨1卫可居住，亦可做店面之库房。2楼3间套房，3楼3间套房，4楼1房1卫超大美观客餐厅及厨房。整栋格局方正，屋况良好，采光通风俱佳，总共7间套房，自用、出租2相宜，投资的好标的。大部分隔间系木作隔间，改变格局简便灵活，轻易符合您的想法与需求。1楼店面，地下室租金行情约35000到4万元，2到3楼6间套房租金37000元，租金尚可随物价指数适当调涨。顶楼露台宽敞，可改造为空中花园或温室花房，拾花弄草。屋主真心要卖，请勇敢出价，卢文正为您议到满意为止。赏屋赏地专线0910176699 ，Line ID J89806699，真诚所以信赖，做一单生意交一个朋友，衷心盼您买到好房。卢文正祝福您幸福洋溢每一天。